炎热夏天，小孩子想玩水，大人不用再跑到海边了。因为来看这则由新北市议员陈明义结合民间团体，在五股德英国小里面所举办的一场儿童水乐园的活动。现场游乐设施除了有三层楼高的滑水道，还有提供小朋友集体打水仗等等好玩的游具单元。主办单位希望透过这场活动，就是要让亲子们可以一起开心的玩水，好好的清凉消暑一下。由于近来疫情趋缓，暌违两年的水乐园活动今年重磅出击，游戏员陈明义与台湾幸福基金会7月30号及31号在五股德英国小举办2022儿童水乐园。现场除了有三层楼高的滑水道、章鱼戏水池等可以提供小朋友玩耍，还有集体打水仗、丢水球，不止小孩子开心，连家长也玩得不亦乐乎。我们希望带给小朋友一个欢乐的暑假，这两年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大家都闷坏了。那我们在两年后的今天哈，再重新啊重磅出击我们的欢乐儿童水乐园。那今天早上、下午还有各有一场。下个礼拜8月6号、7号，我们在泰山的同荣国小啊，泰山的同荣国小，8月6号、7号也是上下午共四场。活动中最刺激的就是打水仗，由陈明义及两位魔王与小朋友相互用水枪开战，混战中只见水枪来回扫射，不论大小朋友见到魔王就是轮番以水柱攻击，有时亲子或朋友也会互相用水枪问候，不止小孩开心到放声尖叫，就连家长也忍不住加入战局。我们打水仗啊，丢水球，还有很多的设施啊，欢迎大家一起来。至于林口场，我们会一定会承诺一定会办，那现在我们在规划当中，届时我们再跟大家做宣布，欢迎大家，如果您看到，随时欢迎大家跟我们联络，一起来享受欢乐的儿童水乐园。陈明义表示，在这酷暑南下的炎炎夏日中，儿童水乐园活动场场爆满，希望能让孩子在艳阳下享受玩水的乐趣，借由刺激的水上活动疏解孩子平日课业压力，提供暑假难忘回忆。记者胡宇轩五股采访报道。